太神奇了，连专家都无法解释。位于贵州省凤冈阮家寨一座小山坡树上，方圆几十里的鸟都来这棵树上筑巢。很奇怪的是，旁边那么多树，偏偏就选此树筑巢，让人无法理解，引来四面八方的人前来围观。有白鹭，有喜鹊，有白鹤，有各种鸟，有的鸟甚至不知道名字。这种大自然的奇观，贵州恐怕只有这一处，这是大自然的馈赠。我们都要保护自然，敬畏自然，保护野生动物，从我们做起。